兰高商有一位林月峰同学，从小在家人的支持下开始接触英语，也渐渐产生了兴趣，而且经过自己不断的努力钻研学习，在今年的多益认证当中获得了980分的超高分，对职校学生来说是件不简单的事。谈起当初接触英文时，林月峰表示，小时候在生活中就启发对英语的兴趣，从电影、从书本中开始激励自己学习的动力，尤其了解英文在国际上的优势后，就注定要走上这条路。因为我觉得小时候学过3年的英文在全美语，然后就对英文开始有兴趣了。啊，接下来在长大就会看一些电影或什么，然后就觉得说，感觉如果以后可能可以出国了或什么样，感觉比较国际化一点，学英文感觉就比较国际，可以比较跟国际有接触，所以就开始学。然后在看文章或什么的时候，看不懂的字去查，查完就比较有成就感，因为感觉懂了这个单字以后就是跟人家沟通更容易、更方便，就也不会比较不会听不懂外国人在讲什么。对于林月峰能在多益考上高分，指导老师表示，有这样的好成绩，其实大部分是学生本身的努力跟兴趣，加上持续的练习，所以从去年的580分到今年大大进步到980分，这对职校学生来说真的不容易。他在考前2个礼拜有买书来密集的做题目，然后错的部分他就修改，所以他在1年前他也是校园考，他考了580，那1年之后他就进步了400分，来到980。那我想，除了上我的多益的课，他很认真，然后不断的查单字，然后回家有背之外，他的态度非常好，他自己私下还会去买书来练习。我想这是大家可以参考的部分。对于这个三科在英语的能力方面，也许跟高中会比较弱一点哈，但事实上以上的教学方面是非常的多元，而且我们也一直在教学方面有一些创新的一些作为啦哈。包括像他们在整个一个英语的部分，我们也有一些辅导营啊，也希望能够激发同学们在一些英语的一些学习的一些成就。有了这样的坚强实力，林月峰表示，未来会在这方面继续学习，吸收更多专业知识，涉猎相关的文化观光产业。宜兰新闻记者张丽玲采访报道。